我怎么了？您做协防员这事儿，我不反对，但是你也别逞强，别什么事儿都往前冲。你这让我们父子俩每天都提心吊胆的。哎呦，这让你说的好像我没长脑子似的，这真是。哦，长了。哎，你才没长脑子呢你。行，赶紧盛上吃吧啊！来，快吃这个啊，多吃点啊。爸妈，你们不用送了，车就在楼下等我呢。你们回去吧，啊。儿子，千万注意安全。放心吧，儿子大了，他会照顾好自己的，是吧？科长，我还需要一段时间对比筛选，最好让他重复的再走一遍。不行，如果继续重复走这段路，对方很有可能察觉，即使真的有跟踪者，我们可能再也找不到这个人了。我来试试。我能确定，他们后面没有重复的车辆。喂，马上，程雷没有来，他去上班了。我们已经核查过了，你后面没有可疑车辆。知道了。安科，没有发现可疑的人。有几个虽然不是这个航班的乘客，但是我都一一排查过了，是旁边航班的。好，收队吧。谢谢。前往北京的旅客请注意，您乘坐的8903次航班马上就要起飞了，请您由18号登机口迅速登机，谢谢。
哎呦，我的新室友来了！哎呦，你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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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北京那儿怎么样了？好的不能再好了。北京市局对我们这次行动给了相当大的支持，他们对这趟航班的每一位乘客都进行了相关的调查，暂时没有发现什么问题。皇上，你这次是不是想的有点多啊？我觉得很多事情多想一下没有坏处吧。杜猛带回来的头发 DNA 还有指纹，充分表明了出现在现场的就是蝙蝠。你之前的判断都是对的，所以我们接下来该怎么做？先盯好蝙蝠，这个人还没有离开，就说明对手还没有放弃。杜猛，你怎么样了？我没什么事儿了，就是头还有点晕。那你好好休息，这个月鼎华的项目就会全部完成。到那个时候，才是我们真正和敌人决战的时刻。Have a seat. I never thought I'd see a place like this. Me too. What happened?